你们知道怎么钓回锅鱼好上岸吗？今天我一招就教会你们。我今天找了一个规矩还特别多的坑啊！我给你念念它的规则啊：进美人豆，进皮筋颗粒，进混饵，进米饭，进泡泡球，进散泡。我算了算，就只能搓软黏蘸麻团钓，这能难得倒我？口好吗？口还行，就是说老打不着，得用细线、大线。你现在多粗的线？1.0。那我也有1.0，我坐你旁边吧。你要1点啊，差不多还有俩小时。我一会儿你走了，我接你过。行。来，大家最关心的第一步就是饵料啊，饵料就是这儿买的原汤颗粒，咱们就直接开颗粒蘸麻团，颗粒打碎了以后，咱们直接加粘粉。这个粘粉不后加，先加啊，稍微多加点。你们要问我的粘粉是什么，我告诉你啊，自己搜去，它的学名叫甲基纤维素。还有你们肯定关心，哎，为什么没加味型啊？我想说一点，这个鱼它配吃味型吗？这个饵料看要开出来跟鼻涕一样，要倍儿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抗撞，要不然一撞它就掉了。所以说你就造成很多空杆打不着。说饵料咱们开软一点，黏一点，让它吸水，吸完水以后它会稍微硬一点。第二步啊，装备的搭配，来干了的话，咱们梦幻的6.5还是，然后4.5米，看大线让它短一块，为什么？一会儿扎蛤蟆好扎，如果长了的话不好扎。我是不是用短线？你们都不习惯。漂，我选了一个就是那种豆的，大概在2克左右，因为它这规定低于1.8吃铅的不让用，但我这个应该超过2.5了。然后呢，咱们调漂，先不挂钩调啊，因为挂着钩调漂慢，露出目以后再挂钩，因为要不然钩子有一个200的时候调起来慢，所以你们下回调漂可以试试，先不挂钩。今天咱们大线是1.5，然后呢，咱把3钩绞掉。为什么用单钩啊？你就记住，只要回锅鱼口特别多、特别乱的时候，单钩一定比双钩好，1个钩。然后咱们再来调漂，单钩调几目呢？调个7目、8目、9目、10目都行，无所谓。等它到位，3、5、7、8目半、9目，应该9目那样，9目就9目。然后从地上找一块不要的铅皮，剪出一点来，挂在钩上。今天我不打算钓远了，咱们今天就钓3个窝点啊！我给你们指一下，咱们钓大概这个距离，咱们先找一个点啊，找完了以后看着啊，在下边这个太空豆别动，这是你下边的底，因为咱们切换钓位的时候，如果你动了豆再找底就麻烦了啊，下边那个定位豆咱就别动了，咱们正常窝的找一个底，咱们找好底，咱们带铅皮找个3目左右就可以，正合适。咱们一会儿钓的窝点就这儿，加上这儿。现在天特别热，就记住，你粘麻团的饵一定要拿湿毛巾盖上，要不然它就粘不住。搓饵的话，手一定要是潮的啊，因为带粘粉的饵，如果手不潮，搓不上去。能搓多小搓多小，尽量包着钩。看一下，颗粒别压太紧，能让它掉下来最好。看下，这就是回钩鱼，下去有动作。记住这种鱼。咱们就千万别打频率了啊！就咱见着有驴动手就削，你如果打不着怎么办？这种鱼你要能打着就奇怪了。但是见有驴动手了就打，但是记住切记不要打频率，除非你要打浮。如果是单纯钓底的情况下，频率1万也好，因为快了它就容易起浮。来，完了，下来，先跑一条给你们助性。刚才我用的08的子线，现在我决定改10了，不行，扛不住。但是我建议大家是20拉10最好，因为这个鱼其实它不挑大线，它只是口滑，并不是说口弱。咱们还是把上钩绞掉，就留一个下钩。到位以后咱就挑，8目8目的挑啊，千万别上下挑得太厉害。来喽！看这鱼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跑2条助性吗？我一般都是助性1条啊。开始做一个没人钓位，上去前2杆口特别好，但是钓着钓着就打不着了。这是因为这个鱼现在还没起伏呢。为什么说不打频率？因为频率一快了，它就容易起伏，一起伏就不好钓了。并不是说这种鱼有多滑，而这种鱼特别爱起伏。找你，来吧，这小鱼多好钓。都说这鱼不好钓。我不钓回锅鱼的原因是因为它太简单了，我觉得它没有技术含量。咱们钓着鱼以后干什么呢？买片儿。这
这叫不见兔子不撒悠。今天是260的片，看看咱5个小时到底能钓多少。我这钓着钓着，我这一丢颗粒，这儿翻花儿，那我不得想法收拾它吗？咱们改个漂啊，因为咱没有短漂，这边上的水太浅，如果拿这长竿操作也不方便。我感觉今天这近处钓好了应该行，我看没什么人钓近处。我跟你说，回钩鱼近处要钓好了，那优势可比远处大。我跟你说吧，钓边跟钓前面一样，无非是咱把竿变短，漂变短，因为那边上的水浅。但是钓呢，咱就别沾颗粒了，就嚷着钓。但是钓边上的鱼见口就大啊，因为边上的鱼鸡口生，而且还大。看这家有多大！哇，看这有多大！哦，这个快10斤！哇塞，这个快有10斤了，这个哇！我刚说边上的又肥又大，看这个得有6、7斤。进去。饵一定要搓小，搓的跟颗粒大小差不多，然后先让颗粒，染完颗粒等一会儿，然后再抛竿，模仿颗粒掉下来的时候，基本上一到底它叼着就跑。糟你！我就说下去掉就跑吧。这条钓回钩鱼为什么不能用细线了吗？我跟你说，它这第一下就跟大清似的。看这儿的水深都没有这么深，咱现在就几乎于牵坠到底。但是这边上的鱼，我跟你说，我要想钓一下午都钓不完。这回钩鱼的天性，一个是溜边，一个是起伏，这个是没法改变的。我们这边回钩鱼有一个好处，老板不限制你钓边，记住啊，先染颗粒，染完颗粒以后再抛竿。你也回来，你钓这儿，你钓我这个边上，就钓这个台底下，就钓这个柱子底下。来了。哎，太过瘾了！还是老规矩，先让一把颗粒再抛。咱现在钓远点，还是钓远点口生。走你！哎，哦吼！切了！来了！哦，哎呦，我的竿啊！哎呦，磕我心肝宝贝上了！来了！又是一个大黑家伙。看边上的基本上都是这种大老鱼，但是这种鱼给口特别生，因为它在边上没挨过钩，所以它是不知道一钩的险恶。看这鱼黑不黑？但是这个鱼其实最早放的时候它是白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每个坑的回钩鱼都有好多变成这种特别黑的，越这种黑的给口给的越好。我突然想起一种钓法来，好久没有用了。我感觉这个鱼型肯定管用，但是这个需要一定的技巧啊！你搓饵一定得熟练，搓饵不熟练的话，你肯定用不了这招。看见这2个颗粒的大小了吗？这个要求你搓饵的基本功了。为什么要双钩啊？如果咱把饵搓这么小，单钩，咱就到不了水底了。最好是用金鸡郎肚里的9号这种细条类的钩，看见了吗？搓的类似于这种颗粒的大小啊，就稍微大点无所谓。就是模仿这个颗粒，就一定搓在钩柄上，给你看看。也就是说，咱正常搓饵的大概1/5的大小。这样，你这2个饵往下飘的时候，肯定是特别慢的。所以说别着急，这咱就不能沾颗粒了，因为这个饵小，沾不上去。来了，哎，哇，这给口跟生口鱼似的。你知道为什么突然想起这招来了吗？就是以前我们打经济的时候，一到冬天，这个鱼给口给不动的时候，就会搓这种小饵，一搓这种小饵就有口。那你想这样模仿它的颗粒在下边，要么它就不吃，一吃肯定就到嗓子眼。看这种饵料，看见了吗？看，一点防备都没有，直接在嘴里边，看钩都摘不下来了。教你们搓的技巧，钩柄往上一摁，在钩柄上手轻轻转一下，看就上去了吧？多下一个小颗粒。然后先搓一个小球，往钩柄上一摁，看一转，像不像2个颗粒？3个，我这是底接，这是个底接。但是我跟你们说一下啊，不让打浮的坑，你要这么搓可得注意，因为这种饵小了，下得慢，这鱼很容易就接住，就是有打浮的嫌疑。但它绝对不是啊！看我的铅皮没有动，但是我这条鱼
也是纯到底他才接的。来了，回来！但是跟你们说一下，现在干到换成4.5的了，要是6.5的这个就切了。这也是北京回锅鱼一个特点，吃着钩就往里扎，个个都已经变成冲锋鲤了，又白又胖。我跟你说，这么钓的时候打口尽量打早一点啊，见正好一打。如果打晚了，它就容易吞得特别深，就不好摘钩。最后在半个小时钓6、7个，因为前2小时没找着门路，基本上没钓着什么鱼。早知道你说我扎什么边儿？嚯！近乎脱钩，还有几分钟能到点了，不钓了，上岸肯定上岸了。看看今天咱排第多少名？今天84，咱第9，95斤，上岸拐个小弯儿，这小弯儿也就够一碗面的。但实话实说啊，前期没钓好，但是后期拖这个小饵，100%没问题。我跟你说，这2天如果你们钓这种回锅鱼，口不好、口弱的情况下，或者有口打不着，你可以试试，绝对管用。钓回锅鱼这个东西，就是你要想钓好了。就是多看、多学、多练，因为每一个坑它的鱼情啊和它的钓法都不一样。你要想钓好这个东西，绝对不是说单凭某一种东西能钓好。比如说有人说，哎，我该使什么味型，你就记住了，拿味型能把这鱼钓好的人，他一定有技术上的加持，不是说你拿这个味型过来，我就能把这鱼钓好。回锅鱼你就记住了，就琢磨它的钓法，琢磨它的饵料状态，琢磨这个鱼情，就包括这个坑里哪些钓位出鱼啊，就是哪个地方出鱼比较好啊，某种钓法比较好，这是最管用的。关注我，绝对一个好招学不到，但是招招有用。收竿！不是我去2小时，我干会儿。你钓会儿啊？啊，2小时100，你觉着你能钓回来吗？120能钓回来，10多条鱼的事儿。15条鱼。哦，给你，我给你去，你来钓。1小时钓25条，这股好起来了，3级大师差点意思了。牛逼！